大家好，我计划在零下30度、40度的漠河户外打造一个温室。这是一款金城豪斯17的2平的充气帐篷。我现在里面的取暖设施是一个柴火炉和一个柴暖，但是现在温度还不够，最高只能达到15度啊。但15度说穿这个衣服的话是不冷的，但我想干到25度以上，所以我今天准备给我的帐篷装一个地暖，看到没？对。装一个地暖的，然后还有一个采暖，这2天也会到。我一定要把里面干到25度以上，才是更舒适的。来干。这个是塞到柴暖里面的，这个是套在烟囱上面的，这2个都可以用。这就是一个水循环系统，我装的是防冻液，加装防冻液的，现在我拿进去装上。我这是一个零下45度的防冻液，把这个倒满，然后用这个垒，它垒满了就可以用了。围紧，然后垒不动，围紧了。现在我的防冻液已经全部加满了，已经循环了一圈过来了，这个里面也加满了，然后这个对都是满的，我就准备把它放在这个下面，用那个柴暖的暖风用，看一下效果怎么样啊？今天晚上给大家做实验。就是这样，把这个塞到这个里面，利用这个加热，然后你看它现在这个水在流，这样就形成了循环了，就跟地暖的工作原理一样，这样的。现在已经工作了很长时间了，这里也热了，这里还没有特别热，如果这里特别热的话，那就是说明这所有都热了。因为柴暖它的那个热风的出口没有那个柴火炉的效果好啊，但是柴暖的好处就是24小时可以不关，因为柴火炉的话晚上睡觉我就不管它了，所以它会停。因为这个它加热啊，我定的是一个1.5米乘2米的，就是最大的了，所以需要很长时间才能让所有的热。如果用柴火炉子的话，你晚上一关，你白天又要很长时间才能让它热起来。用这个柴暖的话，我就一直不关的话，这个热量会越来越大，导致这个地下会更热的。现在已经有热度了，现在可以明显的感觉到有热度了，还可以吧。